接下来带您关心到底是 ChatGPT 是风靡了全球，中国百度去年也推出类似的模组文心一言，抢引发了抢占华语文的话语权的讨论。国科会也在去年开始结合产学研的力量，发展繁体中文兼具台湾特色的生成式 AI 对话引擎 Tide， 今天是邀请了合作各团队发表成果，展现多元的应用功能。我很喜欢喝咖啡，你有建议的吗？说一句中文，透过阳明交大研发的台客语泰的大语言模型，电脑马上用客语做出回应。这个模型还把公广集团的台语台和客语台的节目中用到的台语、客语都纳入，加上国语，涵盖的资料库十分丰富。还有部分我们是先自己录，公设台语台把他们的节目全部抓出来用，客家电视台好去把资料捞出来，好，这样子才会有足够的台语特语资料可以用，这样子。国科会结合产学研力量，发展繁体中文的生成式 AI 对话引擎 TED 进行多方面结合使用，像是有银行使用在企业内部部门沟通，以及外部客服运用，客服人员都很迅速可以取得最新的一些知识，那可以节省大量节省他的时间。那我们已经也把这些东西导在一些政府的应用里面去。有鉴于 ChatGPT 风靡全球，中国百度去年推出类似模组文心一言，引发抢占华语文话语权的讨论。国科会急起直追，发展出这个兼具台湾特色的台版 ChatGPT 模型，并广泛运用。取得的引擎出来，应该4月15号试出哈。那我们很多这个国内的，不管是大学或者是业界，大家就把它用进去。没有台台的话，其实政府已经讲了，没有台的话，台湾就没有一个自己的 value。如果没有台的话，下面白工白业不知道怎么办了。包括提出阵列式平行理论对电脑科学产生革命性的影响的中研院院士孔祥仲，也出席这场成果发表会，强调台湾不能缺席这个各国 AI 竞逐的世界，鼓励产业及学界持续研究发展，培养优秀人才。记者陈嘉欣、庄志成台北报道。